梁思浩2013年在有线主持灵异节目怪谈，当时他就曾经公开计划和逝世多年的翁美玲举行冥婚，结果引来外界的批评，斥责他不尊重死者，连翁美玲生前男友汤镇业当时亦闹梁思浩简直是娱乐圈的耻辱。事隔11年，梁思浩在 TVB 节目直播零接触入面趁机会公开当年事件的真相，并且郑重澄清由始至终都没有这件事，当时那班高层为了想大家留意节目，于是搞了一些噱头。他亦都向汤镇业道歉，又说当时知道汤镇业很生气，但他就强调自己人在江湖身不由己。